幸福中山又见茶香，数位群聚，有机茶与柚子是我们的两大重要主轴。中山柚子园，幸福中山又见茶香群聚。中山农产品企业社领导人为林长圭，他的柚子穿上了白色婚纱，是果农的浪漫，也是最艰巨的挑战。我们的方法就是用那个蚊帐把它盖起来，那猴子就没办法采摘了，就摘不到了。所以说这也是防果蝇、防猴子很好的方法。可是也很漂亮哎。对呀、啊，游客也非常喜欢的、啊。哇，这个柚子好漂亮哦！他拔的功夫是怎样？哇，把地拿掉就对了。花间茶与小农驿站由群聚副领导人李维所经营，小茶株能够成为客人永久的怀念，是他从科技业返乡务农的企图心。回来家乡，我要做的第一件事，让大家知道宜兰有茶。大家知道宜兰有茶才会卖我的茶，不然我每次去台北销售，没人知道我的茶，根本不会跟我买。所以我现在回来做的第一件事情是，我想要把客人带到我们农村。刚才讲到茶叶跟柚子为主轴，所以我们主要年轻人回来要推的，其实我们要推茶叶跟柚子的算是结合的一个产品。所以我们自己在做一个叫柚花茶，所以我们自己跑去注册一个叫做花间茶语。透过水根之后呢，我们就可以搭我们的都市，然后放在我们的办公桌啊，或者是我们家里的一个小角落，然后做一个比较观赏性的一个心理疗愈的部分，这样子。花间茶语，咖啡来青铜赞。接下来呢，就由可乐哈，往那边带你们去看一下怎么去做操作我们的互动式快拍机哦。采样幸福设计工作坊的黄宇珍。甜美的笑容是引导客人使用科技载具的最佳客服人员。对着互动式快拍机，镜头前千姿百态，秀出自己 DIY 的作品。拍照哦！哇，超美的！你怎么这么买啦？那那是干的。刚刚有修片，这边我帮你修掉就好，没关系哈。好好看的，真的很难得哎。你喜欢哪一个？我帮你放。啾啾。好，啾咪这个，来，我们就把这个人。挡掉，好不好？那这边要不要小东西，还是这样就好？这样就可以哈。来，好，准备倒数计时哈。三、二，他这边哦，下一个，很自然，下一个哦。啊，你看一下你这样的漂亮吗？ Yeah, 喜欢哈、哦。后面有背景有人，对不对？我来帮你把它做一个修饰。方悦茶园的女主人洪秀英拥有一级棒的好手艺。手做各式配上名茶的小点心，顶着制作红茶冠军的招牌，让品名小点心别有独到风味。好喝吗？好喝。因为深圳炉有帮我验有机的，所以跟我到有机栽培我，在我这里吃到的东西安全的，哎。都好拢家己做的啦，家己种的。青龙回来返乡，重点就是讲青龙帮这老农哦行销，重点是在这里。哦，因不要做外面，但是老农帮伊到了，啊，你行销由年轻人来做，哦，这点我感觉是真好啦。经营共创的对。对对对。方悦茶园赞赞赞。古艺生活艺术馆的柯雅薇认真地带领客人手做茶染布，茶叶在她的创意下不只能喝，还能熬出自然的茶色染剂，和手帕融合在一起。做好之后呢，等一下它就要入那个茶汤煮30分钟。你看，就是这个颜色，好，你看是不是就是已经开始变色？然后给它煮30分钟，让它就是上色这样。对，我们把它放上去。对，好，就是它就慢慢的就变成这个颜色。而古意盎然的民宿，让人醉心于时空交错的乡间浪漫。
你走进来就会觉得非常的这个古色古香，因为它就是完全是古董的家具。以前呢，就是结婚之后，他就会把两个单人床并在一起，然后就变成这样的一个八角床。对，这正厅以前就是宾客进出的地方哈，所以呢，老爷夫人真的是坐这两个位置哈。等一下可以来坐一下，去坐吧。对，然后所以呢，来两位小姐，这里你又可以看到不同的官帽，对，就这个是做官人他们这个不同的官帽的形式。好，那所以做官是有不同的这个帽型哈，在我们家里就是你可以看到很多。用我们的鸡跟我们的茶叶，我们当地特产的茶叶结合起来，然后就是把它烟熏出来，让你来我们这边哦，一次能够吃到我们这里特地的两个特产在里面这样子。来，那第二个菜，这个是我们这里很有名的山猪肉哈。那我们用山猪肉加上我们这个桂鸟过猫哈，把它集结而成炒成，这是我们这里的特色啦，非常好吃的一道菜哈。好，干杯！干杯！哇，干杯！中山小吃部由林长俊掌舵，在这里的食材大都以就地在地为主，正宗放山鸡、土鸡蛋、茶餐、团体合菜都是在地特色美食料理。那附近有住的吗？有，我们这边楼上有那个民宿可以住宿。那大概民宿的样子是什么内容？来，我给你介绍一下哈，这是我们的 DM 哈。那这是我们那个房间大概的内容，那还有定价，还有那个价格。景色宜人的中山优和民宿，远眺青绿的山，可以马上打卡分享这一刻幸福。来，各位看一下这边，哎，这个我们是用我们的红茶做的饼干，这个是乌龙茶做的，的饼干哈，你们试试看看。新山茶园刘炳驾拥有制茶世家三代品牌，茶庄内挂满了一道道得奖牌匾，在这里品茗，仿佛化身阔气的大爷，像是喝上一斤上万元的好茶。最劲爆的是辣妹贤内助的拉玛吉 DIY 分组摇摆，远近驰名，前三名还有茶糖可以拿。捏成八个，捏断了以后我们把它拔起来。我碰到你的手。茶李正福是宜兰茶的重要推手，带客人到他最熟悉的茶园长廊导览，客人可以直接亲近有机茶园，再回到制茶厂体验揉茶，大人小孩玩得津津有味。哦，那踩的速度很快。哦，你看，你看，要是抱这样，啊，享受的那种感觉，记住哈、哦，对。对，就是要这样。哇，很香啊、哦，很清香。你要闻哈、哦，这里你跟他闻闻看，这里跟这里的味道不一样。投下去，哎，嗯，啊，这边跟他闻闻看，这边这颗臭水，哎，表就有一点点甜甜的味道会跑出来。集中是这样。哇，很漂亮、哦。对，就这样。不好操作。啊、会不会很重、哎？这个蛮重的。很重。很重哦。你放前后。哇！来个去看，我给你了。不要紧张，慢慢来，慢慢来。好，慢点，铁砂掌。铁砂掌。好，铁砂掌要好。好香哦，有青菜的味道了。我们要闻有味道，炒完之后的味道，开始香味出来。还有一个茶叶之间，一个摩擦，好，然后要
要用一点力哦，要一点力拉回来。哎，对，你可以的话啊，手不要去碰到这个茄粒哈，我们就只有这样子。然后你会看到会有一点茶籽，有没有？幸福中山又见茶香。群聚的成员能力有实作、现采、实农、茶饮、民宿和审核包等多元服务，群聚成员相互共生、共利共享。推出主题式旅游群聚，让能量汇聚，有中山乐活轻松亲子游一博二十三体验，也有适合乐龄族的中山乐活自由行，情侣、团体、亲友也可以用中山一日游套票，四张体验兑换券一套只要720元。幸福中山又见茶乡，四季风景宜人，茶乡弥漫整座休闲农业区，最有味道的是这里的人情味。